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风情佑。台服的仗剑传说中也是来到1周年庆典了，那我们就来看看这1周年庆典的活动中有什么有意思的活动，以及本次氪金伙伴中有什么要注意的地方。好的，那我们就废话不多说，马上开始吧。本节目由风情佑独家赞助播出。什么？你要白嫖？那给个免费的赞也可以，因为这对我真的很重要，谢谢啦。虽然说这里的所有活动都是可以自己阅读的，但是按照惯例呢，肯定还是要全部都念一遍，但是我会尽快。那么首先呢，这个庆典狂欢呢，就是各种翻倍。如果你有像我一样囤体力的话，那么你自然就可以获得更多的体力产出的采集。那么同时呢，这期间也不要忘记去多多打副本，因为这个友情币也是会翻倍的。同时呢，如果你有囤一次副本的话，那么第一天的副本也是可以进行一次翻倍，加上斐乐给你带的保底，算是肯定是赚的。这个梦幻留影呢，就是很简单的去那个地方留个影，使用仗剑传说自带的拍照功能，但是实际上呢，你不用去保存在本地，它这边会有首次分享，但是实际上你可以点击分享，但是你可以选择不分享。不过通常呢，我自己会直接用截图功能，电脑中的截图功能或者手机上的截图功能。这个仗剑传说自带的照相功能，我好像确实是从来没有用到过。对，就是这样。那么下一个就是活动商店了。虽然这个活动商店的话我已经说过很多次了，但是对于新来的朋友来说呢，我肯定是要再重复一遍的，就是所有的商品全部都是可以换完的，只要你好好做每日任务，除了罗拉以外的所有商品全都是可以换完的，不用担心。所以本质上来说是没有任何先后顺序的，因为都可以换完。那么日签的话就不用说了，没什么好说的了。这边会送一个奇迹谷遗物箱，是全国度都是通用的，自选的。那么你可以根据密宝大作战赠送的那个自选奇迹谷遗物的逻辑，选择逻辑去使用这个遗物箱子。骑士是格挡，输出职业是暴击率或者精准之类的。梦幻乐园的话我先放到最后吧。先是这个躲猫猫，躲猫猫的话虽然还没开放，但是就是一个小活动。这个小活动的话，我之前在陆服实际上是有玩过，然后制作成了一些短影片 shorts， 然后放在 YouTube 上，大家有兴趣可以去看一下，链接都会在评论区或者简介。这个打爆策划呢，实际上就是一个简易版的圣兽，但是这个圣兽呢，就是大家都会统一会有一个伤害总量和排行，不过不会有排名奖励，就是一个你每天打就行了。那么之后呢，就是氪金活动了，自然就是氪金活动了。这个咱们就不用说，肯定是要买的，但是如果你不买的话，其实也行吧。然后是魔法轮盘，奇梦巡礼斐乐，它是治疗加成的这么一个伙伴，你可以在我的风情佑仗剑传说资料库中可以去看到，它实际上是治疗加成加抗爆率加伤害抵抗这么一个伙伴。那么下面一个微蓝的话是格挡率的这么一个伙伴，如果你是贤者的话，你可以考虑一下这个斐乐。如果你是骑士的话，你可能会需要去把这个微蓝搞到手。当然如果你是输出贤者的话，这个实际上治疗加成对你用处也没什么很大。关于遗物的话，输出职业是可以考虑一个遗物的。如果你是微氪或者小氪玩家，你是可以完全跳过这个伙伴，把这个直接去上手一个古遗物精准遗物，因为这个5%的精准遗物确实是要比这个治疗加成的伙伴要好太多了。
那么同时呢，这边也是一样的，如果你是骑士的话，你可能会想要拿到2个都要吧。如果你是像我一样预算有限或者根本就没有预算的话，你可以考虑只拿1物，因为这个伙伴它提供的格挡率实际上只有2%，就是如果你去看你的满级伙伴的话，其实它最高只有2%，但是你拿这个1物的话，实际上是可以拿到5%的数值，我觉得是划算的。对于微氪和零氪来说，这个1物实际上是要大于这个伙伴的，毕竟大部分情况这个伙伴你是不会拿来出战的嘛。收集党除外，如果你是收集党的话，你可以考虑这个，那自然是没问题的。当然呢，如果你这2个都不想要的话，你就可以囤着，因为它这个抽奖券实际上是可以一直囤到下一个活动的，只要你不用，它是不会消失的，也不会回收。那么下面这个就是梦寻嘉年了。梦寻嘉年虽然没有开放，但是实际上就是抽奖机，也是一个换装抽奖机，如果我记得没错的话，像就是抓娃娃机这么一个扭蛋，跟以前呢我记得圣诞节呀好像都是有的，10次保底的那一种。那么魔法城堡的话就是换装家具，这些换装的家具如果我记得没错的话，他们都是家具，都是要花钱的。然后我记得没错的话，魔法城堡它会像当时竹林仙君那样，就是一层让你从上买到下这么一个模式。梦幻礼盒的话，那它就是跟今年年初的新年活动是一样的，每天给你弹出一个新的迷你氪金礼包，超值的。买是肯定要买的，如果你有氪金，我会推荐大家买，因为给的东西确实很划算。好的，然后就可以回到最后一个梦幻乐园嘉年华乐园，这个是属于一个故事情节吧。那么第一个就是主线的故事情节，第二个就是跳舞。我记得我好像也有录这么一个短影片关于跳舞的，大家有兴趣可以看一看。如果你有去玩过洛天依，当时几个月前洛天依的那个跳舞活动的话，你应该会对这个比较熟悉，差不多类似于那种活动。甜蜜蛋糕的话，它就是没有任何意义，甜蜜蛋糕就是送给你一个小纪念品，不能出售，不能兑换，它就是一个纪念品，表示这个游戏已经出了1周年了。那么到这边的话，其实它就是一些各种活动，目前是空的，但是到后面呢，这边都是可以放礼包的。如果你在新年之前有开始玩这个游戏的话，你应该知道这个意思是什么了。你可以放礼包，然后呢会送给你诚心。如果我记得没错的话，最高好像可以2888诚心吧，好像你要运气好，真的能给很多。然后剩下就是一些主线了。它主线的话，那肯定是它让你选择物资，肯定是选择你最多的物资嘛，对吧？那就没什么好说的了。这边就是每个任务都是需要完成一下。这个都是免费的，可以大家去挖，我觉得是很合适的。比如说挖个，它要5个，那就多挖一些。对，不知道大家还用不用这个水稻，是水稻吧？不知道大家还用不用这个东西去制作回血药剂呢？我自己是不用了。然后这边给它交一下，提交一下素材，其他其实也就没什么了。然后到时候这个舞台中间会有像洛天依那样子的跳舞活动，这个地方我记得没错的话就是那个报答策划的地方。其他其实也没什么了。这次活动的话，我认为最有意思的其实就是躲猫猫了，真的很好玩。到时候我估计还是会再多录几期的，然后我会在 DC 上面去直播一下，
因为本来是想在 YouTube 上面去搞个直播，但是也不知道是什么原因，去年在直播 YouTube 的时候，一直播电脑就断网了，就很奇怪，所以就没办法直播了，后来就不直播了，统一在 DC 上面偶尔闲的时候会直播一下。那么这就是本期影片的这么一个内容了。当然，如果大家对我的这个骑士号感兴趣的话，那我就最后再分享一下吧。那么之前如果大家没有记错的话，我是有说过我想要在伊格尼斯期间开始洗词条，对不对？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记得。那么这一次呢，我也是开始准备洗词条了。那么这个鞋子呢，我也是洗到了4%的格挡率，进了赛季的话大概就是12%的格挡率吧，还行吧，我觉得不差，因为我自己其实要求不高，毕竟我也没那么多诚心。然后盾牌的话是目前是搞到了2个格挡的词条，这个虽然比较少，但是总比没有好，来者不拒。武器的话，然后这个武器的话，我也是弄到了一个自动保护，可以说小琴给你带来了翻倍和升华，并不是浪得虚名的，对不对？很多骑士都想要这么一个词条，我这边算是刚刚进赛季吧，看看对第2个本的，第3个本还没开始，我就这边已经搞到了一个自动保护，可喜可贺。帽子和护甲的话，我目前还是没有的，所以呢，到时候看看能不能洗到一些好的。目前我的暴击率是90%，格挡率是160%。我目前的目标呢是想要尝试拿到满格挡和满暴，大约就是150%左右的格挡，以及140%吧，要求不高，再少一点，140%左右的暴击率。不知道大家觉得我在伊格尼斯期间能不能做到呢？好的，那这就是本期影片的全部内容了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可以给我的频道点个订阅，给个关注，或者可以加入我的风情柚 Discord。那我们就下期再见了，拜拜。